晚上，所以大家集体出动啊，你看，还是蛮用心的，用这个花来做了这么一个城市的名字。后面那些群山腰的那些房子，刚刚就从那边开车下来的。你看这个湖边有很多的野鸭子，非常的漂亮，跟鸳鸯一样，绿色的脖子，这个脑袋锃亮。你看这些花也是很漂亮的。嗨，大家好。虽然已经吃了晚饭，还没到7点半，外面的天呢都还是亮着。刚刚我跟家里人还有亲戚啊，开着车来到了大温地区的另外一个城市，应该算是东北角的一个城市吧，叫 Coquitlam， 中文名字叫高桂林。刚刚开车一直去到了山上，上面有很多半山豪宅，或者说是一个的独立屋的社区。然后呢，等到我们回到了山下，这边呢就看到了一幅生气勃勃的景象啊。我记得非常多年以前呢，我们曾经来过。我还记得这一个专门给人家滑板的这么一个场子，你看啊，多少小朋友在这边玩，高高低低啊，很多勇敢的小朋友呢在这边滑板。当然，今天主要是一些更小的朋友在这玩耍。边上呢，除了有小朋友玩耍的设施以外呢，更多的就是球场。刚刚我开车路过，还有很多沙滩排球的场地等等，就感觉这个地方呢，是好像这个小城市所有的人呢，这个时候都出来活动了那种感觉。就真的感觉这个地方特别有一种集体氛围。所以呢，我就在这边停了车啊，然后呢，打算在这边闲逛它个10几20分钟，也给大家呢来展示一下加拿大的多元文化、新移民的社区。因为这个Coquitlam呢，应该说它就是一座新的城市啊。我记得我们20多年以前刚来的时候呢，这边其实刚刚开始建设。当年我们也曾经来过，但是我们也没有这种眼光啊，就没有想到20-30年以后，这边的城市的发展已经到了这么样一个非常宜居的程度了。现在我眼前的呢，就是沙滩排球，一大堆的这些女孩子，好像都是到这边大家集体来训练啊，还是比赛。对了，今天呢是周末，星期五的晚上，所以大家集体出动啊。你看，就在一个沙滩排球场的边上，应该是几个家庭在这边会餐，有遛狗的、散步的、玩耍的，这些设施呢也非常的齐全。这边还有几个男孩子在这边打排球。我的右侧就是我现在正对这地方呢，就是一些小孩的玩耍的各种各样的滑滑梯啊之类的设施。哇，这个就让人家感觉啊，这座城市的人好像都集中到了一块儿，这种感觉太棒了。
在这里散步的人，你可以看到各种肤色，应该不同的种族。相信很多人呢，他们说的母语应该也都不一样，很多应该都是新的移民啊。就加拿大呢，从20多年以前人口3000多万到现在，经过了20年发展，人口已经增加差不多1/4了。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人口的增长的速度。当然，这些全都拜新移民所赐啊。就大家还是向往一个相对自由的国度，愿意呢携起手来到这边共同来打造一个新的家园。看这边是他们停车场啊，停着满满当当。前面呢有一个小卖店啊，好像还有卖 ice cream 之类的这种小吃。非常舒适的这种状态啊，大家都完全是放松的一种状态，很随意的可以在这些木头椅子上、桌椅上呢吃一些，有些是自己带来，有些在这边小店买的一些食物。你看这个草地上还是有很多这样的桌椅，供大家可以在那边坐着吃东西或者围坐聊天。我自己呢是来过加拿大无数次的人了啊，所以多多少少还会有一点点发言权。像这样的社区，你必须要深入到里面啊，你才会慢慢的去一窥它的真面目。如果你仅仅是去旅游，到一些风景名胜啊这些景点去看一看的话呢，那是远远不够的。下面呢有点像一个罗马式的舞台啊，就是那种戏剧。通过这种看台呢，中间好像是一个舞台，而我的前方呢是一个，相信是一个人工湖啊。湖的那头呢就有很多高层的居民的楼房，所以这边呢基本上就是山上都是一些独立屋，到了山下呢就会有一些商业设施、文化中心，包括市政厅啊等等部门。然后呢，围绕这些商业比较方便的地方呢，就起了很多的高楼。这个场景啊，就有点像1-2千年以前希腊、罗马啊，当时想要表达的这种生活的方式吧。所以真正的美好的生活呢，就在这些老百姓的中间，而这些老百姓呢，也必须要依赖这种让人舒心的环境啊，当然还有深层的民主的体系、法治的社会等等啊。这边很有意思，有一个枫叶啊，应该晚上会点灯的吧。我的后面呢，就是一个枫叶形造型的一个，算是一个雕塑吧。从这边近距离的来看看这个小湖，看到很多人在水里钓鱼。这边有一个长椅啊，我们也坐下来稍稍的休息一下。
感受一下当地这些市民们、居民们他们生活的空间和大家自由自在的这种生活的方式。我看到这边有一个标示写着 Free Wi-Fi in the Park， 这个应该是 Coquitlam 这个城市给市民提供的一种服务啊。一般我们都只是在商场里面才有这种免费的 Wi-Fi 可以连接，但这边呢，在这样的公园里面随意的行走就可以享用政府提供的这种免费的联网服务。看到这里面开着很漂亮的花，但我不知道这叫什么花啊。就在这边呢，真的让人感受到一种美好家园的这种印象啊！就都住在这个周围的老百姓啊，到了吃过晚饭的时候，趁着天才亮着，而且又很凉爽，几乎所有的家人啊，带着孩子，都跑出来到一个集体的公园那边来玩耍，做一些休闲的活动。我觉得这个不就是一个很好的社会的一个缩影吗？这边呢有一处湿地啊，很原始的状态。走在这座相对不是很大的城市，我相信人口呢，在大温地区城市的排名之中啊，应该也是不靠前的，因为它这是一座新城，新的城市。但是呢，我感觉这个城市好像有一种能够把大家凝聚在一块的一种力量，也可能是跟它本身并非多中心的一个城市有关。就大家呢都会被一个中心吸引啊，因为这个中心呢不但有
办事的机构，还有很多商业的设施。更重要的呢，就是有非常好的自然的环境，以及呢，就是供市民们大家休闲、体育锻炼、游乐的各种设施。现在我正对着这一个小湖，这里边呢也有一些鸭子，就大家都可以很随意的在这边坐一坐，还可以连上免费的网络。因为政府确实收了这个税收呢，也帮着干了很多事，使得老百姓呢就可以在这边享用他们应得的一些服务。这个湖呢并不大啊，那我就围着这个湖来转圈吧。当是吃了晚饭以后啊，消消食啊。相比我们住的伯纳比的中心，像梅雀汤啊，还有很多华人居住的城市Richmond，就这边好像更加的多元，而且把这些商业、文化、休闲等等的就分得很清楚了。但它又统一在一个中心这样的一种范畴之内。你看这个湖边有很多的野鸭子，非常的漂亮，跟鸳鸯一样，绿色的脖子，这个脑袋锃亮。这个小湖里头还开着喷泉。这边人呢，少不了就是遛狗啊。Nice dog, Harry。刚刚我从湖的对面就看到这边还镶着字，原来是用花做成的 Coquitlam 这个名字。哟，这里怎么就只剩了孤独的两只野鸭了呢？还是蛮用心的，用这个花来做了这么一个城市的名字。这边呢，专门有写就是钓鱼的一些规则。
你看这个湖边的野鸭们呢，比人更休闲、慵懒的姿态啊，令人羡慕。Cuando no quiere caminar, sienta. No quiere. Ahora vamos a aquí esta aquí. 这边呢有一个 Town Central Park 这么一个图，你看啊，现在我在这里，刚刚从那边走过来的，现在准备从这边走回去。而这个边上呢，就是 Town Central Park Community Center。你看，这有好多的设施，当然也包括一些洗手间之类的。我们稍稍走上去看一看吧。这个就是他们的一个社区中心。相信呢，这就是他们的 SkyTrain 的车站的终点站啊。我上次曾经到过这边的，所以交通也很方便。这个地方呢有个 Studio Theatre 剧院啊，影院。而这边呢就是他们的一个 Town Center Park Community Center， 但是呢我就不进去参观了啊。这个社区中心啊，建得非常的有特色啊，跟周围的环境融为了一体，而且紧挨着一个 SkyTrain 的车站。好，我们继续散步，走完另外半圈。我们在这边观望一下，对面呢就是刚刚的社区中心，一路从这边过来的。这边的湖滨啊，看上去更美啊。后面那些群山，山腰的那些房子，刚刚就从那边开车下来的。这个地方景色真的很美。
时不时呢给你做一些观景的平台。一座城市啊，首先呢就跟周围优美的环境，这种绿色融合在一块儿啊，然后呢有一个很好的体系，无论是从教育的体系，还是人文的环境等等啊，就把它变成了凝聚大家集中到这边有这种共同心愿的地方。那我忍不住就到这边再来回望一下。你看啊，从这边望过去的风景呢，又有所不同。才可以坐这么远，对不对？ Yeah, he's got us some food. Okay, so I had it wrong. I thought it was June 2nd.我围着湖呢，差不多已经转了一圈了，但是这个公园呢还有无限大。你可以看到啊，这一路呢全部都是绿色，包括远处的山，这边这个湖水呢都是绿色的。这边呢还有一个小花园，还种着一些花木啊。你看这些花也是很漂亮的。你看各种紫色的，紫色也分很多种的各种鲜花。非常美的一个公园，更美的是这边的人，是人的精神状态，是他们脸上平和的、满足的表情。这个呢，就是我刚开始步行看到的这个罗马式的，应该是一个舞台呀。现在我从这个舞台走几个台阶上去，
来结束今天在 Coquitlam Center 这边的一个大的社区公园，同时呢也是这边的文化中心，还有就是当地居民的一个休闲的场所。应该说，从这个公园的规划设计来看呢，还是有很强烈的西方文化的色彩和这种框架啊。那毕竟加拿大也是一个西方的国家，即便再怎么样多元化呢，它依然也是需要用他们传统的文化来凝聚大家，形成一种共同的价值观。好了，我走了半个小时有余了啊。那这边呢就简单跟大家做这么一个分享，希望以后有机会还能到这边来逛逛，非常不错的一段经历，分享给朋友们。谢谢大家跟随和观赏，我们下一次有机会再见，拜拜。